化妆的过程之中，他多么的仔细，你知道吗？他只有咳嗽，完了，好，咳嗽完了，有刚刚，刚刚我就中医里面望闻问切，闻 是不是用耳朵在听啊？对，是，对，闻，我就听他的声音，因为这个他如果把它吐出来，是一个黏黏的，我们叫唾液的唾，对，这个叫唾。肾主唾，这属于肾不好，完了。哦，真的真的完了！你别说你要要求什么，你不能因为你现在单身，有准有准，已经要单身啦。对，他现在单身，有准有准有准，高薪对。其实我刚刚在讲的，其实我们刚刚这个来宾是，我们这个耳垂啦，我建议我们所有的每个人，所有的每个人哦，每个人哦，反正你有事没事，耳朵我们拿来。拿下弹啊！弹耳垂吗？哇！不是，等一下我有问题是，自己弹自己的就好，还是可以互相给别人弹更好？彼此弹，彼此彼此弹，彼此弹比较好。彼他弹你的越重，你弹他越重。是，但是你们来弹我都没有关系。是，因为你再怎么弹，我耳朵都不会痛。因为啊，它是有一个方法的，对不对？它是不是需要这样拉起来？是这样弹，对不对？是弹哦，不是按摩，因为是这样子弹嘛，是不是？你再看，会痛啊？怎么不会痛？很痛哟，不会痛啦。啊？为什么老是不会痛？来来，你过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你过来弹我。来吧，第一次见面，来吧，没关系，来来来来，你过来，因为你是运动员啊，难得哎，博士哎。你要弹我还是我弹你？没有没有没有，当然是你弹我啊！我弹你，弹你的耳垂哦。对，越大越好啊！弹耳垂哦。对对对对对。没有在，我弹是，我弹是会出事情的那人，不是我太恐怖了！不会，确定确定。真的弹，真的弹，弹耳垂哦。啊，等一下我再弹你。我讲你。我今天跟你讲，这样就这样用力弹哦，用力弹，他弹到都啪啪啪了呢。对啊。哦，他的哦，他的好，他是弥勒佛。他的对，他是摩尼弥勒佛。很 Q 哎。哦哦，你的弹的很厉害嘞。我跟各位讲，嗯，养生里面，最重要的一点就是耳朵一定要常弹，是弹哦，啊，不是说拿一个夹子。那为什么要弹？是因为我们这边有很多的穴道。来了，不要害羞了，都认识那么久。不要，不是，先让他试一下。试一试，我试。来来，我给你讲话嘛。我们在弹的时候就这样子，这个一定会很痛。不是不是，差不多了，差不多了，差不多了。而且不是每个人力道都不一样，不是换下一个，来来来，后面有人排队。我大概有学到了，不是我可以，我可以试一次吗？小豪哥来了，来来示范，对不对？这样对不对？这样子，来来来，博士来，可以，来来来，对对对，是吗？博士这样可以吗？这样子力道，再一个好了。博士如果弹到耳鸣会怎么样？代表你要已经有喔喔的声音了，博士可不可以不要？博士可不可以讲点别的？可不可以？那个时候就要叫救护车了。他刚刚弹有耳鸣的这种现象，是那就要叫救护车了。这个懂了，这个太。所以这个里面呢，你叫大家这样弹的意思是说，它里面有很多穴道，因为它有一个。嘿，来来来来，博士要跟我们大家讲解一下。有两块有穴道。我跟你讲，你真的值得了，值得了。要听博士讲话的人太多了。我突然觉得右边很重，可以吗？不会，是是。不会撞，不会，而且会耳聪目明，目明目是不是眼睛啊？是，对。现在山西，对，打给龙电话，大家都在看。我跟你讲，是你没有好的眼睛，再好的手机不好。对，哦，对呀，所以说这里耳垂正中央有没有看到？是，就是眼睛，眼睛哦，跟眼睛有关的穴道是不是？因为在中医里面。耳垂越大越有福气，有没有听过？是有有。啊，为什么越大越有福气？因为经脉的起始点，出生的时候是眼睛，我们一受胎就有眼睛，是这里。对。然后呢，一个阴的部分就走到这里，它有阴有阳。哦。所以阳的有肾经、膀胱经。对。啊，足太阳膀胱经走到这里。但是肾经。肾开窍在耳朵，这个我们老师在这边，对，是绝对不会讲错的，对，不能乱讲。肾开窍在完全正确，乱讲。所以说，在这里面，这个地方，
养生里面第一点就是在谈我们今天有影无？是啊，有影无？你腿愈大愈福气，有影无？有影，有影。我跟你讲，咱在座各位，开口都袂歹，是，趁有食，咱地拢得着度，是。我跟你讲，这个耳垂有无吼？耳垂你啊，喙齿在疼，有人捌喙齿疼无？有啊，常常嘛有。我跟你讲，喙齿疼摕来，耳啊愈长愈大啊，啊一摕，牙也有无？牙齿，出大粒个牙，气也够好哦。因为这里有拔牙麻醉点，有看到无？拔牙麻醉点。还有一个哦，像我们这样子，平时就可以这样揉揉，对不对？对。那也可以这样弹弹弹。对。哎，可是不对啊，哎，这样子弹弹久，你不知道那个力道在哪里，你弹会手会很酸。会。那有机器可以帮忙吗？哎，你怎么讲这讲到重点？对啊。哦。起码就是安尼啦。重点来了。哎。所以一定是啊啦，重点来啊。我甲各位讲。嘿。我为着这个问题啦。哎。左思右想，我要找一个穴道无吼？找一个迄道，就是结果去找啊找，找到这耳啊迄道。哦哦，真认真，真用功哦吼。去唔怎么写？你不能写。你不，唔过去找资料。耳啊迄道，结果耳垂就是囡仔头啦。哦，你有感觉这个囡仔跟阿丁妈妈的子宫对，耳朵其实很像小孩子在子宫的样子，很像哎。好啊，但是上重要就是目睭，啊目睭在中医内底伊叫做。命门啦，命门，对对。啊，命门就是性命之门。是。啊，我有哪甲各位讲者，因为耳垂愈大愈福气，对不？对啊。但是耳垂救耳缸，就是咱食咖啡粉的缸。哦，所以人走了耳垂。人要走之前，耳垂就会往上缩。真的假的？真的。啊，你也无相信。有研究去一兵二兵去看的。哎，我最近看无研。刚刚还有讲到说，睛明穴是过目睭的，是不是？睛明穴，哎，是过目睭的嘛，对不？迄个直接我用第一讲啦，是，因为咱的睛明就是目睭睛睛的意思，眼睛的睛，但是跟咱睛明能干的睛明是改换，都是这两个隧道，是，这两个，因为这个隧道就是咱的。足太阳膀胱经的起始点啦，起始点。啊，咱人就是有当啊，目睭啊在疲劳啊，在开车在迄路，你是不是要按摩一下啊？是，有当时啊，咱家会晋升。对，对，疲劳。啊，睛明穴跟耳啊都有关系，因为咱今天主题是耳啊嘛。因为睛明穴是足太阳膀胱经，有的膀胱经咱挂家。是。肾经、膀胱经。哎，哦。啊，膀胱经起始点一家。是肾开窍在耳朵，耳朵哦，是阴的部分，也命门是伫耳垂，是，所以讲命门就是目睭啦，所以讲咱人就是命门就是目睭，目睭啦，会记啊，这老师上好，是的，一生顺遂，咱得看耳啊，耳啊，嘿，啊，等下有一天要转去啊，嘛是看耳啊，哦，这是耳啊穴道，所以讲命门者目呀，是，啊，咱。为着这个问题，30年前，咱就对了，我就有研究这个耳啊穴穴道。所以今天博士有给讲到。哎，其实吼，大家应该很多都想要知道说，这个穴道到底是真的还是假的，还是说博士讲的道理在哪里？你要知道的话，其实你可以上网去查。对对。好，你就怕问博士的名，李广元博士。好，你去拍一下，那医生改一下个清清楚楚。那今天呢？老师教的那个穴道就有三个部位哦，是耳垂、耳珠，还有这里睛明穴这个哈，这个哦，你可以没事的时候啊，你可以常常捏捏它，哦，就是可以促进你的血液循环。然后现在我请阿布哦来做个示范，来，示范张伟忠老师，是，好，按一按，对，秋尾声，破竹弓，按那首秋尾声，哎，秋尾声，对，大力一点都没关系，啊，秋啦，真正会声，会使用辅助的啊，对对对对对。有什么什么低周波那种？对对对对，也是可以让它震动的嘛，对吧？睛明穴啊，关你丢，咱嘛辅助的仪器，咱得上网去查。丢丢，一定要有维生素、有吸口的、吸胶片治疗器，耳的。